嫁给阿基拉后，就跟着老公到日本生活，两人婚后育有一子。林志玲在结婚三周年之际，也特别晒出一家三口牵手照，以一句"平淡就是福"道尽婚姻最幸福的一面。而最近推出新书的林志玲，也和粉丝甜蜜透露，姐夫阿基拉从结婚至今，依旧每天保持一个习惯，坚持夫妻之间要有美好的交流，在每一天日子结束前，姐夫都会带着林志玲一起向上帝做祷告。志玲姐姐非常喜欢每天的那一刻时光，透过祷告，她和阿基拉会说出生活的想法和感受，不吝啬的感谢一切，这对夫妻而言是美好的心灵交流。林志玲说，如果你试过之后，你一定会发现你变快乐了。